天气热到受不了，特别是顶楼，在太阳照射下，室内温度直线上升。为了有效降低屋顶层温度，高雄市公务局推出了建筑物立体绿化补助。绿化后的屋顶不仅吸收太阳辐射，还能够降低室内温度，大幅减少空调使用，节能减碳。热热热！入夏之后，高雄市动辄35度以上高温，让人大喊受不了。尤其是住在顶楼，一天日照下来，室内温度往往更高。为了降低室内温度，公务局就推出了立体绿化补助，鼓励民众打造绿屋顶，借由植物来吸收太阳辐射，将有效降低温度。为了要让整个建筑物呢比较凉爽的情况下的话，我们会建议鼓励民众在屋顶种植那个屋顶绿化。那我们的屋顶绿化的过程当中呢，可以透过防水层以及一些塑胶工法，然后呢再来植栽，然后可以隔绝这样热吸热的一个效果，让建筑物不要那么的热，那体感温度大概可以 下降到3到5度。就是说你有做屋顶绿化之前这样的一个室内空间，屋顶下面的室内空间跟做完绿化之后的室内空间的差异性，大概会达到3到5度的一个 体感温度。像是林州国小校舍的顶楼也种满了许多植栽，而这对于下方的教室来说将会产生不少降温的作用。建管处表示，不论是绿化植栽、防水铺设，都可以列入补助范围。只要是领有使用执照的透天建筑、公寓大厦或是其他建筑物，都可以获得改善经费最高49%的补助。如果公寓大厦有认证标章或是参加优良评选活动，最高补助金额可达80万元。我们在整个绿化补助里面呢，有包含有公有的或私有的建筑物都可以来提出申请。那在私有的建筑物呢，它的一个申请过程当中，它因为大楼必须要经过那个管委会同意，那我们也有辅导团队，民众也不用担心，因为8月15号也快到了，那我们有辅导团队可以协助民众来整合大家的意见。建管处表示，建筑物立体绿化补助受理到8月15日截止，请符合资格的市民朋友或是机关团体踊跃提出申请，共同打造一个绿色宜居凉爽的城市环境。